那请问师傅如何理解这句话？人不可太近，事也不可太近，怎么理解呢？太近是近，远近的近。尽头的近。人不可太近。都是近。事也不可，就是要中庸之道呀。中庸之道啊。你什么事情做过头了就是近了呀。是啊。那师傅就执着了呀，不好了。那师傅这样你理解就是说是如果做过头就叫执着，是这样理解？对呀。是。你过头了都叫执着。你哪怕一件好的事情你做过头了也叫执着呀。那师傅，同学之间有的好的嘞，好的不得了，就是老是刹不住。对呀。那就是执着了。好的嘞，后来嘛穿一条裤子还嫌肥了，那么最后就吵架了。明白。